谶和伪同义，只是异名同实。虽然谶在形式上出现比伪早，但自谶伪神学兴起之后，直到今天，谶和伪是一个意思。有些人打着伪术的旗号，其实质仍是在妖言惑众。谶伪的内容最早著于鼎上，被称为鼎书。后来的发展不光有文字，还有图，称之为图谶。到了汉武帝时期，图谶是和封禅、神仙三者结合起来，共同为帝王的统治服务的。封禅和神仙是为了迎合皇帝妄想长生不死、永远享乐的心理，而图谶则是预告或暗示他怎样才能够成仙升天。谶伪从本质上是神怪之言，但通过儒学对它的包装，摇身一变成为高大上的内学秘经，堂而皇之的成为统治阶级的思想纲领。可以说，儒家学说在这里正是起到了助纣为虐、狼狈为奸的作用。什么样的语言或图画才能称为谶伪呢？一般认为，谶伪的预言必须要早于其附会的事件若干年，一般从几十年到100年不等。昨天才发现了一句话，今天就应验了，发生了某个事件，这种不叫谶伪，也没人会信。正因为谶伪往往早几十年而出现，所以当事件发生时，人们才会深信不疑。史记中记载确切的较早的谶语，有《史记·秦始皇本纪》记载的始皇32年，燕人卢生时入海还，以鬼神事因奏录图书，曰：亡秦者胡也。秦始皇把胡字理解为北方匈奴等胡人，于是派大将蒙恬率大军出击匈奴，还修筑了万里长城以绝胡患。谶伪能发展成为主宰政权的神学思潮，必须要首先有文本或图书。这些文本或图书大概从王莽起到刘秀正式定型。王莽时还征集通天文、图谶、中律、乐令、兵法等天下异能之士，制着前后千数，其中许多是方术之士，大量制造图谶，把零星的谶语汇编成书。到东汉时，光武帝因图谶兴起，也就是那个有名的河图赤符符云：刘秀发兵捕不到，四夷云集龙斗也。四七之际，火为主。在这个谶语里，因为出现了刘秀，当时刘向有一个儿子也叫刘秀，为了避谶，才于建平元年，也就是公元前6年，改名为刘歆。但巧合的正好是在这一年，光武帝刘秀出生了，并且起名为秀。另一个巧合的地方是四七之际，火为主的四七，四七为28。光武帝刘秀于王莽帝皇3年，也就是公元22年起兵。汉高帝刘邦于公元前206年灭秦称汉王，从刘邦称帝到光武起兵，正好是228年，合于四七之数。图谶的大兴，由于光武帝刘秀的兴起是利用了谶伪的。他即位以后，于中元元年，也就是公元56年，宣布图谶于天下，就是把图谶作为定本正式公开。这包含2层意义：一是在这以前，图谶可以各自造作，只要你能自圆其说，让别人挑不出毛病，大家就承认你的图谶。光武帝宣布图谶于天下，就是把过去的秘经文献公开出来。自此以后，凡再发现造作谶伪的，就形成了大逆不道，要严加惩办。第二，过去可以增益图书和私改谶语、谶迹，但宣布图谶于天下之后，谶伪就写成了定本，此后凡有增损改动谶伪的，也得治罪。这就是用政治和法律的权利来维持谶伪神学的尊严。自此以后，东汉时沿袭谶伪形成一股风气，谶伪具有神学正宗的权威性。沿袭谶伪不但可以加官进爵、升官发财，反对谶伪的人还会贬处获罪。在白虎观会议上，引谶伪一释经，标志着谶伪成为汉王朝的神学正宗。图谶在魏晋以后，往往被历代野心家利用作为篡夺政权、改朝换代的工具。比如魏取代汉，就造出了代汉者当涂膏的谶语。当涂膏就是古代宫殿的两冠，是宫门外悬挂法令的高台建筑，名字叫相位，所以这条谶语就象征魏朝当兴。总之，此后历代王朝更替都有，也必然有合谶之说，不但有，甚至可以有数十条、100条之多。正因为图谶成为窃国篡权的工具，所以在夺取正位之后的帝王，他们都深知其中的弊病，他玩弄过的花招，别人
人也会玩弄。为了防止再有人玩弄这一套，所以自汉以后，历代都严禁涂谶。从魏晋以后，谶纬文本屡遭尽毁，书籍数量到隋朝时仅存13部92卷。唐朝禁止私家收藏涂谶，并悬为禁令注于法律。比如唐高宗时规定，天文图书、谶书、兵书这4类书私家不得收藏，违着图2年。历代禁绝谶纬大都是指民间私藏而言，而对于皇家秘书则不在此限。但皇家图书馆由于战乱和天灾人祸，改朝换代的损失也很大。由于谶纬是配经而存在的，是儒学之中的内学，所以谶纬的内容除了图谶之外，在文本方面是以六经纬的主要形式存在的。历代虽然大方向上禁绝图谶谶语，但具体到六经纬的内容上又有不同。比如唐朝并不禁绝韦侯和论语谶，韦侯是指七经纬和尚书中侯。东汉张衡是最早揭露图谶之伪本质，并倡议禁绝谶纬的。他说：亦收藏图谶，一禁绝之，则诸子无所炫，典籍无暇奠矣。他主张是一禁绝之，全部禁绝，这在当时谶纬盛极之时显然是不可行也行不通的。在张衡之后，从魏晋开始，对谶纬的禁绝大方向上首当其冲的是图谶，但伪书相对不限。比如曹操科尽内学，晋武帝司马光尽兴弃谶纬之学，后赵石季龙尽私学兴谶，前秦和刘宋尽图谶之学等等。北宋宋真宗赵恒时，民间所藏谶纬尽粉之。到欧阳修时，建议删除九经书中谶纬之文，但欧阳修只提出了要删，没删成功。南宋时，魏了翁帮他完成了心愿，而删除九经书中谶纬。